所以学佛，第一就要脱开心量，第二个要谨慎念头，起心动念不能有恶念，不能有违背信德的念头。用中国老祖宗的话来说，起心动念不能违背无能，不能违背无常，不能违背四维八德。这个念头好，正念。在佛法里面讲，起心动念不能违背三归五戒十善六护。这是基本的。起心动念与信德相应，这是善的。这个畜生无尽是好的。如果是违背的，违背伦理道德，这个念头啊，它会爆发灾难。天文学家夜晚在太空用望远镜观察太空，常常看到一个星爆炸了。他们不知道什么原因，这个星大概太老了，沉住坏空了，到坏界了。没错，是有这个道理，但是有很多不善的念头加持他，跟他做正常缘，他有这个因，遇到这个缘他就爆炸了。如果是个善念，他要爆炸，他又把它维系住了，又让它运转多少年？好死啊！我们不知道念头的厉害，不晓得。要不读佛经，完全不知道这个事实真相。所以这是说明我们起心动念会有人感到祸福。善念赐福给众生的，恶念是加灾难给众生。起心动念都是业，地藏经上讲得很清楚啊，无不是业，无不是罪。地藏经上指的是负面的，那无不是业呢，这里的就有善。无论是善是恶，都要记住畜生无尽，贤首过世这句话，一定要把心量脱开，做佛去了。心量太小，不但出不了三恶道，怕的是出不了三途。为什么呢？如果是过分的自私自利，放不下财色名利，我常讲这四个字，都没有办法
离开三恶道。这心量小啊，想的太小了，都想到自己，你说多可怜，没有为国家民族想，国家民族也不大了，为没有想到全世界众生的利益，想到全世界也不大，这个星球在太空当中很渺小的，我们比不上佛菩萨。佛菩萨起心动念是为遍法界虚空界，像弥陀在因地，为一切诸佛刹土里面的六道众生就着想，这个心量多大啊！所以他能够成极乐世界那么大的道场。